祝 Peter 早生贵子，早生贵子，一个接一个。健身已经不流行了，现在流行带小孩，所以希望他可以早生贵子，白头偕老，可以吗？这个可以吧？白头偕老，然后早生贵子，可以吗？这个还是已经生了？没有没有，开玩笑。Peter 和 Randon 的婚宴当晚，许多圈内好友都到场送上祝福，包括咱们的森林娘娘、国剧王李东学、Vivian 徐若瑄以及歌王萧敬腾都是座上宾客，大咖云集，看得出何润东在圈内的好人缘。不过在这大喜之日，徐若瑄却难过的揭开了内心的伤疤。有一个心里的伤一定要讲出来，为什么我说我带着伤来呢？因为我认识他16年，我到今年才知道他有另外一半。听说这位美丽的太太，他们已经交往了9年了，你看我都不知道。出道的第一部戏就和何润东合作，被问到维系夫妻感情的秘诀，咱们的娘娘孙俪表示，我觉得不需要 Peter， 我觉得我都应该向他取经。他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会制造气氛的一个男孩子。对对，是啊，生宝宝的秘诀，他是男孩子我是女孩子，却没得分享。